我把祖传卤味秘方交给表姐，3年开出27家连锁店，年利润6000万。结果年底她只给我发了400块月薪，400一个月够用了吧？你也就帮厨房切菜，不算辛苦，好好干哦。我看着工资条，没吵没闹，只是当天晚上悄悄把随身带了3年的那个牛皮纸信封锁进了行李箱最底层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站在他旗舰店正对面那个12平米的破车库门口，签下了租约。3年前，表姐赵雨桐来找我的时候，我在老家镇上摆卤味摊，那个摊子是外婆传下来的。我从12岁开始跟着外婆学，光是炒糖色就练了3年。外婆说我鼻子灵，同一种八角，不同产地，不同年份，我一闻就知道该多放还是少放。西西，你这手艺窝在镇上太可惜了，跟姐干，姐出钱开店，你出方子，赚了钱咱俩分。我信了，我把外婆手写的那本发黄的香料笔记给她看了，把13味核心香料的名字告诉了她，把吊老汤的步骤一个字一个字交给了她请来的厨师。但我没告诉她的是，那本笔记上写的是基础配方，真正让这锅卤汁活过来的东西不在纸上，在我的鼻子里，在我舌头上，在我每天凌晨3点起来试味道时那几秒钟的判断力。同一种花椒，今天这批和昨天那批的麻度不一样，同一种桂皮，夏天买的和冬天买的出油量不一样，这些差异肉眼看不出来，仪器也不一定测得出来，但我的鼻子能闻出来，我的舌头能尝出来，然后我会调整，多2克少3克，早放5分钟，晚放10分钟，每天都不一样。这种东西写不到任何纸上。第一家店开在城东菜市场旁边，40平米，我一个人守着后厨，凌晨3点吊汤，4点下料，6点第一锅卤汁翻滚起来的时候，整条街都是香的。开业第1个月，营业额12万，赵雨桐高兴坏了，当天晚上请我吃了顿火锅，举着酒杯说：“西西，你就是我的财神爷。”后来是第2家店、第3家店、第5家店，每开一家新店，我都要去驻场至少1个星期，手把手调好第一锅卤汁，确认味道稳了才走。后厨那些师傅按我教的配方做，能做到7、8成像，剩下那2、3成，我每隔一段时间得去各个店巡一圈，挨个尝，挨个跳。到第3年，27家店了，品牌叫雨桐鲜食，满大街的广告牌上全是赵雨桐的脸，外卖包装上印的是他的名字，短视频账号用的是他的头像，没有人知道我。我在中央厨房调香料的时候，赵雨桐在直播间里笑着对粉丝说：“这是我们家祖传3代的秘方，独一无二哦。”我看着手机屏幕上他的脸，没说话。3年了，我吃住都在中央厨房后面那个10平米的员工宿舍里，铁架床没窗户，夏天闷得喘不上气，冬天冻得睡不着。我身上永远有一股卤料味，洗了澡也散不掉。赵雨桐在市中心买了套复式，开上了宝马X5，做了美甲，烫了头发，每天换不同的衣服。他朋友圈里是旅游照下午茶和各种老板的合影。年会那天在酒店大厅办的，30多号员工加上各店店长6桌，赵雨桐站在台上发年终奖，每念一个名字底下就是一片掌声。那些人笑着上去领红包，跟赵雨桐握手合影。城西店店长1万，城南2家店的区域经理2万，旗舰店店长2万5。然后他停了一下，笑了。西西上来。我从最角落的位置站起来，走上去，整个大厅安静了一下，有人在窃窃私语。那个谁啊，好像是后厨的。赵雨桐递给我一个信封，他的声音很大，故意的让所有人都听得见。西西是我亲表妹，平时帮我在后厨切菜、洗料，干点杂活。说实话，活也不算重，400块1个月够花了吧？你又没签什么合伙协议，咱亲姐妹明算账，对吧？底下笑了，不是大笑，是那种客气的，配合老板的心领神会的笑。后厨切菜的，我听得清清楚楚。我低头看了一眼信封里的工资条，3年1000多个，凌晨3点20分，7家店的灵魂全是我一口一口试出来的，年利润6000万。他只给我发了400块月薪，我把信封收进口袋。谢谢表姐。赵雨桐大概没想到我这么好打发，他愣了一下，然后笑着拍了拍我肩膀：“西西乖，明年姐带你去3亚团建啊。”我走下台，没人看我，他们已经在讨论等一下去哪家 KTV 续摊了。晚上回到宿舍，我关上门，从工作服口袋里掏出那个跟了我3年的牛皮纸信封，外婆的笔记，圆珠笔写在发黄的信纸上，有些地方被油渍晕开了，有些地方被我翻了太多次，磨出了毛边。我把信封锁进行李箱最底层，然后拿起手机，翻出上周路过旗舰店对面时随手拍的那张照片，一个卷帘门紧闭的破车库，贴着一张 A 纸，出租，拨了上面的电话。喂，啊，那个车库还租吗？租的。车库在旗舰店正对面，隔着一条双车道的马路，12平米，以前是修电瓶车的，地上一层黑乎乎的机油污渍，铲都铲不掉，墙皮一碰就掉渣，水泥裸露在外面，有的地方还长了一层绿色的霉斑，下水管堵了大半，散发着一股酸臭味，天花板上有个破洞，能看到楼上人家的地板砖。房东是个50多岁的大哥，叼着根烟，上下打量了我2遍。你一个人做卤味在这种地方？对，半年起租1500，但我跟你说好，这地方没排烟管道，上面住着人，
你要是油烟太大，人家会投诉。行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兜里一共18700块，3年存的，赵雨桐包吃住。我每个月给外婆寄1000，给我妈寄500，剩下的攒着。3年下来就这么多了，交了3个月房租4500，还剩14200。买灶台得要钱，卤锅得要钱，调料、牛腱肉、冰柜、案板、刀具、包装盒，每一样都得要钱。14200块得掰成8瓣花。当天下午我就开始收拾，一个人拿铲子铲地上的油污，拿钢丝球擦墙，用那种弹簧式的疏通器捅下水道。捅到第4下的时候，一股黑水喷了我一脸一身，我蹲在那儿用袖子擦了擦脸，继续捅。沈玉下班后来了，他在建材市场跑业务，1个月赚6、7千不多。我们谈了2年了，租了个1室1厅的小房子，离这骑电动车20分钟。他看到车库的样子，站在门口没动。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刷子带了，你歇会儿我来刷。他把电动车上绑着的2桶乳胶漆和几把刷子搬下来，换上拖鞋就进去了。我们俩一个刷墙，一个修水管，干到晚上11点，楼上住户下来骂了一顿，说太吵了。沈玉陪着笑脸说不好意思，明天就不敲了。收工以后，我们坐在车库门口的马路牙子上，我啃馒头，他啃馒头。便利店买的矿泉水2块1瓶。对面雨桐县市旗舰店灯火通明，门口还有几个吃夜宵的人在排队。那个门头招牌大的吓人，金色的亚克力字 LED 灯带绕了一圈，老远就能看到。沈玉看了一眼对面，又看了看我，嘴里嚼着馒头，含含糊糊问了一句：你想好了？想好了那就干。他没问我为什么走，别问我跟赵雨桐到底怎么回事，这是我最感激他的地方。他不多问。第2天赵雨桐知道了，不是我告诉他的。旗舰店的店长看到我在对面车库进进出出，搬着铁盆和刷子，拍了张照片发给了赵雨桐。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语气很轻松，那种大人看小孩闹脾气的口吻。西西，听说你在对面租了个车库，闹脾气了。行了，回来吧，姐给你涨工资5000怎么样？不用了，表姐，我自己想试试。是什么呀？西西，你别犯傻。你会做卤味我知道，但你懂开店吗？你懂进货吗？你会谈价格吗？你连个营业执照都不会办吧？一个人瞎折腾，亏了钱怎么办？我没接话。行吧，你先折腾着，折腾够了随时回来，姐给你留着位置啊。回来以后好好干，姐不会亏待你的。当天晚上舅妈的电话来了。苏锦熙，你干的好事儿！彤彤3年带着你赚钱，给你吃，给你住，给你发工资，你就是这么回报人家的？跑到人家门口开店，你妈怎么教你的？我妈站在旁边听到了舅妈的声音，她脸色变了，嘴唇在抖。妈，没事。什么没事？你舅妈说，她爱说什么说什么，我做我的。我妈看着我，她是老实人，一辈子不敢跟谁胡辩，被人欺负了就忍着，忍了一辈子。我像她，但我不打算一直像她。接下来几天，我跑建材市场买了一套最便宜的不锈钢灶台，3800块，在2手平台上淘了一个8成新的大号铝锅，600块。找沈玉认识的一个做铁活的工友，帮忙焊了个简易排烟管道，从窗户口伸出去，材料费加工费200。冰柜是沈玉从他同事家里讨来的，那同事开烧烤店倒闭了，冰柜半价处理800块。案板、刀具、调味罐、不锈钢盆、电子秤、包装盒，零零碎碎加起来又花了1000多，14200，花了差不多8000，剩下6000多，够我进第一批货的。沈玉陪我去办了营业执照和食品经营许可证，他提前在网上查了流程，把需要的材料全部打印好了，一样不差。窗口的人问品牌名叫什么，我想了2秒，锦溪卤味。回到车库，我把2张证件用透明胶带贴在墙上，然后打开行李箱，拿出那个牛皮纸信封。不是为了看配方，我早就倒背如流了，我只是想闻一闻那张纸上的味道。外婆灶台上的油烟味混着圆珠笔墨水的味道，还有一点点潮湿的霉味。信纸在老家放了太多年了，闻完了锁回去，开始备料。去批发市场挑香料，在八角摊子前面蹲了半个小时。老板以为我有毛病，我捏了7、8种不同批次的八角，一个一个闻，最后挑了2种，一种广西百色的，当年新货，香气冲淡层次浅；一种云南文山的陈年货，味道醇厚，后劲足。2种按3比1混用，炒制的时候，百色的先下锅15秒，文山的再下。这种是不可能写在任何配方纸上的。回到车库已经是晚上了，关上卷帘门，开灶，冰糖下油锅，噼啪作响，焦糖色的泡沫翻滚起来。我盯着锅面数着秒，颜色从浅琥珀变到深棕色的那个瞬间，就是这个瞬间，倒入吊了4个小时的牛骨汤底，蒸汽冲上来，整个车库都是甜的。然后香料一样一样下锅，八角咸，桂皮跟上，草果拍碎，丁香只放4颗，多1颗就苦。白蔻仁最后，这东西不能揪住。凌晨2点，第一锅卤制好了。我用长筷子夹起1块15的牛腱肉，切了薄薄一片放进嘴里，闭上眼。外婆的味道，不比外婆教我的时候还好一点。因为这次我不用迁就赵雨桐中央厨房那个该死的成本控制，他让我把桂皮的量砍了1/3，把丁香从4颗减到2颗。沈玉在折叠椅上被香醒了，迷迷糊糊地问：好了？
好吃不？开业那天早上，我用记号笔在一块硬纸板上写几个字：锦溪卤牛腱，每日限量30份，38元一份。沈玉说：“你好歹找人做个招牌吧，这也太寒酸了。”我说不用，味道好不好跟招牌没有1分钱关系。早上8点，拉开卷帘门，对面雨桐鲜食旗舰店已经开始排队了。10几个人站在那个金灿灿的招牌底下，等着买早卤。空气里飘着一股卤香，是旗舰店的味道。我闻了一下，跟我走之前差不多，但我知道用不了多久就会变，因为上一次我去各门店巡调是3个星期前了。离开我的微调，那个味道每过1周就会走偏一点。我这边门口空的一个12平米的破车库，一块手写纸板，一个穿围裙的姑娘站在灶台后面。马路上的车来来往往，没人多看一眼。沈玉站在门口，手插在口袋里，假装看手机。其实他一直在偷看有没有人过来。9点没人，他看了看我，我摇了摇头，意思是别急，10点还是没人。沈玉的腿开始抖了，不是冷是紧张。我把今天第一锅卤好的牛腱捞出来，放在案板上醒了10分钟切盘。刀工是外婆教的，每一片的厚度必须完全一致，切面要平整光滑，能看到清晰的肉纹理。切好以后摆在台面上，粉红色的肉片，中间一圈深棕色的卤汁渗透层，像年轮一样，热气带着卤香飘出去了。我这边飘出去的是活的，你能闻到花椒的麻，桂皮的甜，丁香那一点点苦底子，牛骨汤底那股子醇厚的体味。10点20分，一个路过的中年大叔停下来了，他本来低头看手机，鼻子先反应过来的，抬起头左右看了看，目光锁定了我的灶台。这是卤牛肉，牛腱38一份，半斤。他犹豫了2秒，不是嫌贵，是在打量这环境。一个破车库能做出什么好东西？但那股味道实在太勾人了。他掏了钱，我给他切了一份装盒，他就坐在门口的塑料凳上拆开吃了。第一口咬下去，嚼了2下，停住了。他的嘴停下来了，但眼睛开始动了。先看了看我，然后转头看了看对面的雨桐鲜食旗舰店，又低头看了看手里的卤牛腱。姑娘，你以前是不是在对面干过？我没回答，继续切肉，他也不追问了。吃完那一份，又买了2份打包。走之前扭头说了句：“今天我带几个人来。”他走了以后，沈玉憋不住了，小声说：“他吃第一口的时候，你看到他表情了吗？”看到了，跟触电了一样。行了，你别大惊小怪的。下午陆陆续续来的人，大部分是路过闻到味道走进来的，也有2个是从对面旗舰店吃完过来的，大概是好奇对面怎么也有一家卤味。有个穿碎花裙的阿姨买一份坐门口吃，吃到一半突然停下来，盯着手里的肉看了很久，然后她抬头看我。姑娘，你这个味道，我说怎么这么熟了，跟雨桐鲜食刚开第1家店的时候一模一样。我切肉的手停了一下，我那时候天天去买，后来店越开越多，就觉得味道变了淡了，没以前那个劲了，我还以为是我自己嘴巴变刁了。他又咬了一口，嚼了嚼，就是这个味道没变，就是这个。我低头继续切，没接话，心里的弦绷了一下又松开了。能尝出来，他们能尝出来。到傍晚30份卖完了，不多不少。沈玉帮我洗灶台的时候笑着说：“卖光了。”不急，先30份闻几天，我得确认这不是偶然。30份是探路，我得看看这些客人明天还会不会来，后天还会不会来，1周以后还会不会来。如果他们的舌头真的认我的味道，后面的事就好办了。当天晚上，赵雨桐旗舰店的店长给他打个电话，我不知道通话内容，但第2天赵雨桐发了一条朋友圈：做餐饮最重要的是品牌和供应链，手艺人时代早就过去了，一个人一口锅能干什么？醒醒吧，这不是80年代。配图是他27家门店的版图。我刷到的时候正在踢牛腱上的筋膜，看了2秒，锁屏继续踢。第2天门口来了6个人，有3个是大叔带来的。第3天来了12个人，其中2个人我认识，雨桐鲜食旗舰店的老顾客。我在中央厨房3年，通过监控认识了不少老面孔，他们现在站在我的车库门口。10点开卖，40分钟30份没了，我又卤了一批到50份。下午2点全部清空。旗舰店的店长又给赵雨桐打电话了，这次他站在门口打的，声音压得很低，但我耳朵好，调了10几年香料的人耳朵跟鼻子一样灵。姐，今天中午好几个老客户没来我们家，我问了一个，他说去对面车库了。电话那头说什么我没听清，但店长挂完电话以后，站在马路边看了我好一会儿。我没看他，把水桶提回去继续备料。开业第7天，我把限量提到了80份。早上8点开门，门口已经排了20多个人，有几个是连续来了3天的回头客，带了朋友。对面旗舰店的早高峰队伍，从以前的30多人变成了不到20个，差距已经肉眼可见了。上午11点多的时候，发生了一件事，一个穿灰色 polo 衫的男人，旗舰店的常客，我在监控画面里见过他不下20次。走进旗舰店买一份招牌卤味拼盘，他坐在窗边吃了2口，然后他放下筷子站起来了。他端着那份还没吃完的拼盘走出了旗舰店，穿过马路走到我车库门口，排进了队伍里，手里还端着雨桐鲜食的餐盒。旗舰店里一个小姑娘追出来了：“哥，是哪里不合口味吗？我可以帮您换一份。”那人回头看了他一眼，话说不大声，但排队的人都听到了。味道变了，什么时候变的我不知道，但这边这个才是以前那个味道。小姑娘的脸一下子红了，愣在马路中间好几秒，然后转身跑回去了。这件事在我心里掀不起太大的波澜，
但排队的人开始窃窃私语了。对面的味道变了，我也觉得最近不如以前。这家是什么来路？中午的时候，一辆白色宝马X5停在了旗舰店门口。赵雨桐下来了，米色西装外套系高跟，头发是新做的卷发。他站在马路对面看了一会儿我门口的队伍，然后踩着高跟鞋走了过来。排队的人自动绕了条路，认识他的人在小声说：“那不是童姐吗？”他走到我面前，扫了一眼灶台、切肉的案板、墙上的证件，还有那块手写纸板。然后他拿起公筷，夹了一块卤牛腱放进嘴里，嚼得很慢。他的表情在变。进来时候那个居高临下的劲一点一点消了，眉头先是微微皱了一下，然后松开，然后又皱上。他放下筷子看着我，我也看着他。要买的话排队。赵雨桐的嘴角动了一下，没有说出话来。他转身走了，高跟鞋踩在水泥地上，咔嗒咔嗒的。回到车上，他坐了很久，没发动引擎。我知道他在想什么。他这3年一直以为卤制的核心是那张配方纸，他让中央厨房的师傅严格按照配方比例操作，每种香料精确到克，每个步骤精确到分钟，做出来的东西确实稳定，每一批都差不多。但差不多核对了之间，隔着一条他永远跨不过去的河。那条河的名字叫活的味觉。他不知道我每天都在微调。今天这批桂皮淡一点，少放2克；这批牛骨的油脂偏高，多调半小时。今天降温了，卤制时间延长15分钟。他的师傅不会做，他们只会照着一张写死的纸操作，出来的东西看着差不多，吃着差远了。下午赵雨桐给中央厨房打了电话，后来旗舰店那个跟我还有点交情的小姑娘给我转述了内容。配方动过没有？没有，赵总，完全按标准走的，出品一直很稳定的。稳定的？稳定？稳定有个屁用！客人都跑对面去了，你跟我说稳定？同一天下午，旗舰店挂出了横幅限时特惠，买1送1。我看了一眼，我继续切肉。过了2天，搞活动拉回去的那些客人里，有几个又出现在了我的队伍里。有个大姐端着一份雨桐鲜食的卤鸭翅，走到我门口，问我：“姑娘，我拿这个跟你的比比行吗？”随便。先吃了雨桐鲜食的鸭翅，又吃了我的牛腱，然后她把雨桐鲜食那份推到一边，对排队的人说了一句话：“没法比，这边是真味道，那边就是酱油水泡的。”我假装没听见，但心里清楚。这一仗已经赢了一半了，赵雨桐终于坐不住了。3个星期里，他做了3件事。第一件，让中央厨房的主管把27家店的配方全部重新核对了一遍，确认和我当初教的一字不差。第二件，换了2批香料供应商，从广州换到玉林，从玉林又换到成都，批货到了他都让人按配方做，一锅炒完以后摇头。第3件，他自己钻进中央厨房，穿上围裙，亲自按配方操作了4锅全部对。他尝得出来，他虽然不做菜，但嘴不笨。3年来天天吃自家的东西，什么味道他清楚。现在这个味道怎么说呢？能吃不难吃，但就是差了一口气，像一碗汤少了最后那撮盐，看着是满的，喝着是空的，他也说不出差在哪儿。于是他做了第4件事，花了8万块，请了个食品工程技术团队，4个人来的，拉了一车仪器，气象测谱仪、质谱仪、电子鼻风味物质分析设备，阵势很大。他们先从我车库买了10份卤牛腱回去做样本分析，检测了3天，出了一份20多页的报告，所有挥发性风味物质的成分和浓度全部标注清楚了，精确到 ppm 级别。美拉德反应产物的比例、氨基酸含量、糖化程度，一项项列的明明白白。然后他们按照这份数据做复刻。赵雨桐尝了第1口，嚼了半天放下了。差了。哪里差？带队的工程师姓周，30出头，眼镜片很厚，嘴里留不住，吃的时候还行，一咽下去就没了。对面那个吃完嘴里能留半小时的余味。周公调的第2版加了微量的烟熏风味提取物。赵雨桐摇头，像是塑料烧焦了。第3版减掉烟熏，加了焦糖成分，甜过了。原来那个甜味是若有若无的，你这太明显了。第4版改了投料顺序，模拟先高温炒制再低温慢卤的2段法，这一版最接近了。赵雨桐吃的时候眼睛亮一下，嚼第1口、第2口表情有了，但嚼到第3口又暗下去了。前面像蛋中间有一段是空的，到了收尾又散了。怎么说呢？前调对了，中间断了，尾巴没了。周公沉默了一会儿，赵总，坦白说，从化学层面上，我们的还原度已经到了97左右，剩下那300份可能跟炒制的手法有关。比如什么时候翻锅，用什么力度，热油的温度曲线是怎样的，也可能跟每天原材料微小的状态差异有关。顺人话意思是，做这个菜的人每天都在根据情况做微量的实时调整，同样的配方，同样的食材，他做出来和别人做出来就是不一样。你拿了我8万块钱，就告诉我是人的问题？赵总，科学能分析成分，但复制不了手艺，这个事实不会因为你多花钱就改变。他把他们赶走了。那天下午，我在车库里卤肉，有个女孩举着手机走进来，长头发淡妆，像是做自媒体的。你好，我是本地美食探店博主小周，吃遍全城，可以拍一下你的店吗？拍什么？就拍你做卤味的过程吗？我在网上看到很多人推荐你这家。不用拍过程，你买一份尝尝就知道了。他买了一份，站在门口吃了第1口以后，举着手机对到我脸前面。老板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他拍了条视频发出去了，标题是全市最小的店，全市最好吃的卤牛腱。12平破车库凭什么让你排队1小时？这条视频1天之内爆了80多万播放。评论区有个人写，这个味道跟雨桐鲜食刚开第1家店的时候一模一样。不，
比那时候还好，2000多个赞顶到了最前面，底下有人接雨桐鲜食最近是不是换配方了，越来越难吃了。又有人说我朋友以前在彤姐那儿干过，说有个人专门调味的，后来走了，所以雨桐鲜食那个祖传秘方是别人家的。我看到这些评论的时候是深夜，刚收完摊，沈玉在旁边，我刷锅，我把手机锁屏放到一边，他看了我问，看够了。第二天一早，那条视频底下多了一条评论，认证是雨桐鲜食官方账号发的。我品牌拥有完整自主知识产权和核心配方体系，与任何离职员工无关，请勿造谣。这条评论被骂了300多楼。舅妈刘桂兰组一场饭局，城南一家中档9楼2楼包间，来的人有舅舅舅妈、我妈、大姨、小姑、赵雨桐加上我和沈玉，8个人一张圆桌。沈玉本来不想去，这种饭局就是鸿门宴，去了挨骂还不能还嘴。我得去，不去他们会说我心虚。他看了我一眼，唉，那我陪你。进了包间，舅妈的笑容很热情。快坐快坐，玉子也来了，好好好，人齐了。赵雨桐坐在他妈旁边，穿了件不便宜的真丝连衣裙，妆化的精致，但我注意到她眼下有青黑色，这下盖了，但没盖住。最近这段时间她没睡好，菜上齐了。舅妈喝了口汤，把筷子放下来，开口了：今天叫大家来没别的事，就是西西和彤彤之间的事，一家人坐下聊聊，别闹到外头让人看笑话。他说一家人这3个字，看着我笑，很和善的样子，但我知道这顿饭是什么，不是调解，是审判，审判我。西西呀，你外婆的方子你拿去用，没人拦你，这是你外婆留给你的。但是彤彤这3年带着你，你从一个镇上摆摊的小姑娘，到现在好歹在城里站住脚了，这里面彤彤的功劳你不能不认吗？舅妈，你先听我说完。彤彤出钱、出资源、出人脉，3年开了27家店，你做你的卤味，他做他的生意，配合的好好的，你为什么突然出去了？你还偏偏开在他旗舰店对面，你说你不是故意的。大姨接上了，你想，你说的在理，你表姐带你赚钱，你这样做确实说不过去。你在老家镇上的时候，1个月能赚多少？来城里以后，好歹有固定收入，400块。我说，大姨愣了一下，小姑也说话了，西西，有些话不中听，但是为你好。你一个人折腾那个破车库能折腾多大？万一亏了呢？你表姐那可是27家店，你跟她闹翻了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年纪也不小了，该务实一点。轮番上阵，角度不同，意思一样。我应该感恩赵雨桐，我不应该跟他对着干，我应该回去。我一直没开口。沈玉在桌子底下握着我的手，掌心是热的。赵雨桐始终没开口，他偶尔低下头，用纸巾压眼角，不是擦泪，他的眼线梅花，是那种表演性质的动作，让所有人觉得他是那个受了委屈的人。西西，你说句话！舅妈的耐心到头了，拍了一下桌子，我放下筷子。舅妈，这个方子是外婆传给我的，我拿出来了，给了表姐3年。3年里，我每天凌晨3点起来帮她调卤汁，帮她把27家店的味道全部把关。她给我的是400块1个月的工资，还后厨切菜的这5个字。桌上安静了，赵雨桐开口了，声音轻轻的，带着一点哽咽，恰到好处的那种。西西，姐确实做的不够好，但我们可以重新谈，你想要多少，姐都可以。不用了，表姐，我现在自己干了。舅妈又拍桌子，这下拍得更重。你就是犟！彤彤3年管你吃管你住，你出去能有什么？一个破车库！你有品牌吗？你有团队吗？你有客户资源吗？我有手艺。手艺值几个钱？没有彤彤给你搭台子，你在镇上摆一辈子地摊。我妈站起来了，她的声音在抖。我妈靠这门手艺养活了一家人一辈子，我手艺不值钱是什么意思？你心里清楚。你女儿在人家门口开店抢人家的生意，这叫什么？忘恩负义！我站起来了。舅妈，你说完了，我走了。过河拆桥这顶帽子我不敢戴，桥是谁修的？河里的水是谁的？过桥的人是谁？我心里有数。在座的人慢慢想也能想明白。我拉着沈玉的手走出包间，走廊上很安静，能听到包间里舅妈还在骂我不知好歹。我妈追出来了，她没哭，但嘴唇一直在抖。西西，妈没事儿，回家吧，你别怕，妈知道你受委屈了，你做你的，妈支持你。沈玉在旁边递了张纸巾给我妈，她什么都没说。出了酒楼，晚风很凉。想吃什么？烤红薯。她骑着电动车绕了3条街，找到一个没收摊的烤红薯摊，买了2个。我坐在后座上捧着滚烫的红薯，咬了一口甜的。于哥，等着吧。我让他们每一个人亲口把今天说过的话吞回去。赵雨桐的第3季度报表我看不到，但我能看到另一样东西，他开始打折了。旗舰店门口挂了横幅，大红底白字招牌卤味拼盘，原价68元，限时特惠34元。赵雨桐以前最讨厌打折，他在一次门店经理会上说过，打折就是在跟自己的品牌过不去。我在后厨听到了，记住了。现在他自己下场搞半价了。打折那一周确实拉来了一些客人，贪便宜嘛，人之常情。但来的人吃完了没有复购，打完折恢复原价以后，客人跑得比之前还快，因为打折让更多人有机会吃到了雨桐鲜食。然后发现跟对面那个12平车库比，确实差了不止一个档次。打折变成了免费帮我做对比广告，我这边什么都没变，每天80份，每天卖光还是38块1份，没涨过价，也不打算涨。有天中午来了一个人，40多岁，穿衬衫扎在裤子里，皮带是真皮的，
不像普通食客，倒像是做生意的。他排了40分钟的队买了一份，没在门口吃，端着餐盒走到旁边一个台阶上坐下，吃得很慢，每一口都嚼很久，像在品。吃完了，他站起来，走到对面雨桐鲜食旗舰店，又买了一份68块的招牌卤味拼盘，没有用优惠券，拎回来坐在同一个台阶上，2份东西一左一右摆在面前。他吃几口这个，再吃几口那个，来来回回，最后他把雨桐鲜食那份还剩了大半盒的扣上盖子，丢进了旁边的垃圾桶。他在台阶上坐着，抽了根烟，然后起身走了。我没太在意，每天见很多客人，记不住所有人的脸。但是当天晚上事情炸了，这件事我是第2天从旗舰店那个小姑娘那里听说的。他给我截了图，那个人叫郑刚，是赵雨桐的加盟商，开了2家雨桐鲜食的分店，一家在城西，一家在城东商业街，投了90多万。他在加盟商微信群里发了一条长消息，意思是他今天亲自做了对比测试，结论是雨桐鲜食的产品和对面那个车库的产品不在一个级别，而那个车库的老板是童姐以前的核心技术人员，他投了90多万进来，是冲着这个味道加盟的。味道没了，他需要一个说法。群里安静了整整3分钟，然后消息一条一条弹出来。老郑，你说的是真的？我这边的回头客也在流失，我一直以为是选址问题。等一下，对面车库的老板就是以前调配方的那个人。赵总出来说2句，赵雨桐过了20分钟才回他，说最近在做配方优化，请各位再给些时间。郑刚直接回了，赵总，这话你3个月前就说过了。我2家店第1个月营业额降了15%，第2个月降了23%，到这个月降了31%，什么时候是个头？赵雨桐说下周会有新方案。郑刚说，那我等到下周5，下周5之前味道还是这样的话，我要求召开全体加盟商大会。群里又安静了，然后有人发了一个+1又一个+1。那天晚上群里一共出现了11个+1。我知道赵雨桐不会坐以待毙，早上8点拉开卷帘门，门口站了3个人，2男1女，举着手写的牌子，写的是无证黑作坊卫生不达标，吃出问题，谁负责？那个女的我认识，旗舰店的收银员姓赵，排队等开门的客人被吓住了，有人掏手机拍照，有人犹豫的走了。我数了一下，走了4个人。沈玉正好开面包车来送牛腱，看到门口这3个人，把车一停，叫下来，别冲动，他们堵你门口，你让我看着，动了手就上派出所，他巴不得我出事。沈玉坐在驾驶座上，2手攥着方向盘。我走到门口，扫了那3个人一眼，没搭腔，走回灶台后面，正常点火，正常下料，正常开卤。味道飘出去以后，陆续有人又过来排了。有个大爷看了看牌子，又使劲闻了闻空气，然后对举牌的人说，你们咋不去举报满大街的预制菜？上午10点半，2个穿制服的来了。苏锦熙是吧？我们接到举报，需要例行检查。行，证件都在墙上。他们看了营业执照、食品经营许可证、健康证、原材料进货台账、每天的消毒记录本。一个检查员翻了翻我的记录本，翻了好几页，抬头看了我一眼。你这个记录做得很细。开业第1天就做了，1天没落过，每天温度、湿度、卤汁 pH 值、消毒时间全有。他们又查了灶台冰柜储物架下水道，查完了年纪大的那个说现场没有问题，证照齐全，但按规定接到举报以后，我们要取样送检，结果出来之前建议你暂停营业，大概需要3天。3天我知道这3天是赵雨桐想要的，他要我断3天的客流，行我等。关了门，沈玉在外面气得一脚踹了垃圾桶。我在卷帘门上贴了张纸，配合食品安全检查，3天后恢复营业。第1天有人来了，看到纸条叹了口气走了。第2天又有人来，有个阿姨从包里掏出笔，在纸条下面写了句话，等你开门。第3天纸条下面多了7、8条留言，有个人写的是车库虽小味道大，不开门我天天来看。这3天我没闲着，白天整理配料建规制设，晚上祭泡牛腱。3天后一开门就是一波抢购，我得备够量。第2天晚上接到一个陌生电话，苏老板你好，我姓魏，做了8年餐饮，在网上看到你的视频，想聊个合作的方向，方便见面谈谈吗？好的，不着急，随时联系。第4天早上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所有指标全部合格，其中3项卫生指标，大肠杆菌、沙门氏菌菌落总数不仅合格，而且优于行业标准。我把检测报告用透明胶带贴在了卷帘门旁边，然后拉开门，门外排了30多个人，我不知道他们是几点来的。最前面那个大爷看到我开门笑了，姑娘总算开了。那天我卖了120份，晚上发了条朋友圈，拍了张检测报告的照片，只写了4个字，谢谢关心。旗舰店那个小姑娘后来跟我说了一句，赵总这个月换了第4版配方了，他把中央厨房的主管换了，从隔壁省高薪拉了一个做了15年卤味的老师傅过来，姓马，50多岁，手上功夫确实有2把刷子。马师傅来了以后尝了一口现有的卤汁，摇头，汤底不行死了，赵总让他推翻重做。马师傅做了3天，第1天出来的东西赵总尝了，说比之前好，但还是不对。第2天又调了1版，少了一点点。第3天的东西赵雨桐尝了以后沉默了很久，比之前所有版本都好，但还是差。他开车去我的车库，排了20分钟的队，买了1份端回车上，跟马师傅做的那份一起吃。吃了几口，他把马师傅那份放下了，差距在嘴里太明显了。马师傅的卤汁是好吃的，我的卤汁是活的，好吃和活是2个级别。赵雨桐问马师傅，你能不能做到跟他一样？马师傅很实在，赵总，我干了15年了，他这个手艺我见过的人里没有第2个，
配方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这种事叫不了，只能长在手上。赵雨桐没说话。配方就像张乐谱，他是演奏家，你找个乐手来弹，弹出来的是另一首曲子。你明天不用来了。马师傅走了以后，赵雨桐在办公室坐了一个下午。他做了一件事，把我以前在中央厨房用过的所有东西翻出来了。我的卤锅，我的筷子，我贴在冰柜侧面的便签条，便签条上是我的字：今天八角陈货加2G，花椒偏皂减3G，加盐产5蜜。他盯着这行字看了很久，但他看不懂。他不知道我怎么判断八角是不是陈货，不知道为什么减3克，不知道那5分钟延长在哪个环节。这些东西我做的时候只需要几秒钟，闻一下、尝一下、调一下。他永远复制不了这几秒。加盟商群里的气氛已经从愤怒变成沉默，那种散伙之前的沉默。有2个加盟商发了门店转让信息，一个在城西，一个在开发区。赵雨桐想过走法律途径，他找了律师，把你商业秘密侵权告我。律师问了3个问题：有没有签竞业协议？没有。劳动合同有没有竞业条款？没有签合同。配方有没有做过正式的保密措施登记？没有。赵总，如果是脑子里的手艺，你告不赢的。赵总挂完律师电话以后砸了杯子。我这边在忙别的事，车库旁边一间闲置的仓库谈下来了，20多平月租2000，加上原来的12平，一共30多平了。我把仓库改成备料间和冷库，灶台留在原来车库里面，前面卖后面备。沈玉从建材市场跑来了处理架的不锈钢货架和一台2手冰柜，我们俩用1个周末装完。扩了面积以后，每日限量提到了120份。有个人从隔壁市开了1个半小时的车来买，一口气买了5份。还有个做食品加工的老板留了名片，说想谈代工。那天傍晚，外婆打电话来了，电话是我妈帮她拨的。外婆中风以后说话含糊，但我听得懂。西西呀，你好不好？好，外婆。卖什么呀？卤味，有你教我的方子。你外公以前也是这样，路边摊起家，后来被人挤走了，他没吭声，回去重新嫁过。你像他。我握着手机，眼泪掉到了灶台边上，滴在卤锅沿上，滋一声就蒸发了。外婆，你放心，这味道丢不了。外婆知道西西的鼻子最灵了。挂了电话，擦干眼泪，翻开本子写明天的备料计划。明天是周一，郑刚在群里定的最后期限是这个周五，赵雨桐没撑到周五。周3又有1个加盟商退出了，城北那家店直接挂上旺铺转让的招牌。那个加盟商在群里发一句话：我亏不起了，对不住各位。赵雨桐当天下午在群里发了通知，周4下午2点全体加盟商大会，地点锦江酒店3楼会议厅，酒店是他订的，场地费8000多。他还给每个加盟商的位置上放1瓶矿泉水和1份雨桐鲜食的品牌手册。我不在场，这些事情全部是后来听说的。旗舰店那个小姑娘当天去了会场做后勤，全程目击。到场的加盟商22个人，27家加盟店里5家的老板已经不来了，其中3个在走退款流程，2个直接关店止损了。赵雨桐穿的黑色职业装，化了全妆，但遮不住眼底的疲态。他带了中央厨房的主管会计，还有1个法务。他准备了 PPT， 讲品牌3年发展历程，新配方研发进展，下半年营销计划，供应链升级方案。讲到新配方的时候，他的声音在发抖。台下没有人鼓掌，22双眼睛盯着他，跟盯着被告一样。PPT 放完了，赵雨桐说：“各位有什么问题，咱们一起聊。”郑刚第一个举手。赵总，PPT 看了，但我有一个问题，你的祖传秘方到底是谁的？满堂安静，赵雨桐的手指在桌面下攥紧了。配方是公司的核心资产，赵总，受知识产权保护。这屋里都是砸了真金白银的人，你不用跟我们背公关话术。他站起来了。我上周去过对面那个12平的车库，一个姑娘1口锅，把你27家连锁店全部按在地上。那个姑娘就是帮你调味的亲表妹，祖传秘方就是她的手艺。人走了，你剩的就是个空壳子。没人接话，但所有人都在看赵雨桐。吴月琴站起来了，30出头的女人，商业街那家店的老板投了45万。赵总，前3月排队，现在味道变了，回头客没了，这个月每天亏2000多，你知不知道那是什么感觉？你合同上写了提供核心技术支持，现在核心人员走了，味道做不出，你怎么跟我交代？另一个加盟商40出头的男人，城南开了一家，拍桌子了。赵总，我投了这么多钱，出的就是那个味道。你当初说这是你祖传独家，谁都复刻不了。现在配方还在味道没了，你这不是自己打自己的脸吗？对面车库没配方，味道比你好10倍。赵雨桐的脸白了。大家听我解释，我们确实在经历一次技术人员调整，3个月了。请工程师换供应商，挖老师傅全没用，因为那根本不是配方问题，是人的问题。你走了，你做不出来了。赵总，我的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你不能提供核心技术支持，我有权要求全额退款。他把1份退出申请拍在桌上，然后郑刚拍了1份。第3个、第4个、第5个，20分钟内14份退出申请摆在了赵雨桐面前。他的会计在旁边按计算器推，这14家的加盟费加违约金超过400万。会议室里能听到计算器按键的哒哒声。赵雨桐坐在那里，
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了。散会以后，没有人跟他告别，22个人一个接一个走出会议厅，有的低着头，有的在打电话。正刚走之前，回头看了他一眼，摇了摇头。